大家好，我是谢涛。接着上一回继续为您说，刘备白帝城托孤还有另外一个人，那就是李严。说到李严呢，就得讲讲益州的政治小圈子了。刘备集团实际上是由三股势力组成的，刘备自己带来的叫荆州派，因为当初他们的根据地就是荆州嘛。这个势力集团是实力最猛的，包括诸葛亮啊、张飞、赵云啊、孙乾、简雍啊等等，都是荆州派。除了荆州派以外，在益州地面上还有另外两个大的势力集团，分别是东州派和益州派。以前刘璋家他们来到益州的时候啊，也带来了自己人，那帮人是刘璋的老爸当年带来的东州的士人，对于益州本土派来说，他们也是外来者，也就相当于后来刘备带来的荆州派了。剩下那一派就是刚才说到的益州本土派了。三股势力各有其长，益州本土派是土生土长的地头蛇，得罪不起呀。东州派当年属于外来户，但后来在刘璋他们家的治下，他已经成为益州本土最为有势力的集团了，他们的实力也不可小看。实际上刚才说到的刘备托孤的另外一个重臣李严，他就是东州派，这个人能力还不错，属于东州派的领袖级的人物。尤其是在打仗方面，刘备入主成都以后啊，李严多次带兵以少胜多，平定了大规模的叛乱。但是这个人是有问题的，这句话分两方面来讲。第一个问题就是他身份的问题，他不是荆州派，这也就是说他不是刘备的嫡系。另外一方面是他个人的问题，品行是有问题的。但是这又怎么样呢？如果在托孤的时候不照顾这个人，就等于不给东州派的面子，以后东州派真的要在这个人手底下闹起什么乱子，诸葛亮也很头疼的。所以为了照顾大家的情绪，刘备特意把李严作为托孤大臣，当做诸葛亮的副手。依照原文是说，严与诸葛亮并受遗诏辅少主，以尚书令李严为副。就因为这句话，后世很多人说，哎呀，这就是刘备专门安排李严牵制诸葛亮啊。但实际上事实可能刚刚相反。为啥这么说呢？因为我们一向以来看到托孤大臣都是没有分正副的，可能会有好几个，然后当中有一个是首席，但很少听说有正和副这样的区别。这一点应该恰恰是刘备表达了自己对诸葛亮的信任，向李严打招呼，喂，注意了，你的身份是副手，你什么事儿都得听孔明招呼，你得给我记住了啊。好了，看懂了这一点，再往深里想一想就知道了，刘备这么做是向所有的东州派打招呼。那在我的遗诏里边，我已经把荆州派和东州派分好了坐席了，以后你们东州派要乖哦，千万不要胡来哦，你们可是老二，想爬头当老大没门儿。事实上我们后人有没有读懂刘备的遗诏，这已经不重要了，至少诸葛亮看得通通透透，明明白白的。所以可以说刘备一伸腿一瞪眼过去了，诸葛亮就完整地浮出水面，正式踏上了三国历史舞台的主角位置。从此蜀汉正式进入了诸葛亮时代。他发布的第一道命令就是护送刘备的灵柩回成都，但是回成都的队伍里不包括李严，李严留下当永安地区的第一把手。哇，李严可是刘备点名的辅政大臣呢，是此时此刻蜀汉的二号实权人物啊。按常规而言，
在最高权力交接的关键时刻，他必须跟着回成都的。但诸葛亮现在偏偏就把他留在永安，说是永镇永安。其实这真的有必要吗？永安这个时候处于蜀汉与东吴的交界处，东吴现在已经和蜀汉重新结好了，虽说这个好邻居只是场面话，但东吴这个时候是真的没有精力和蜀国叫板了，因为北面的曹丕已经来了。所以啊，所谓的永镇永安这个说法是有点说不过去的，派任何一个将军守在这儿都不会有大事。但诸葛亮偏偏就把李严这样的大牌留下了，这就只有一个目的了，就是让李严远离成都，说得更透一点，就是让他远离权力中心。对于诸葛亮这个人以及在此前他的所作所为，后世是有争议的，大部分人是把他视为偶像，但这种崇拜的基础基本上是来自于小说演绎，很多故事是编的或是硬加给诸葛亮的。于是有另外一派意见，就是那些读过正史的少数头脑清醒的人，他们认为诸葛亮根本就不是这一类型的偶像，相反他有自己的政治诉求，城府挺深的。这些争议不绝于耳，但实际上根本没必要。这种看法吧，主要就是来自于我们中国人的传统的思维，那就是非黑即白，非此即彼的审美标准。喜欢一个人就把他捧得像朵花似的，什么事情什么好的东西都往他身上凑，恨不得把他从头到尾镀上金呢。而不喜欢一个人呢，就把他当成臭狗屎一样，什么事都往坏的地方去想，恨不得把他打翻在地，再踏上一只脚，让他永世不得翻身。这两种想法其实说白了就是主观不客观，没有两个人的喜好是完全一致的，更何况是千千万万的人呢。于是就有人争论了，于是刘备诸葛亮有的人就喜欢得不得了，有些人呢就讨厌得不行，这种对立观点的产生不足为奇。但事实上如果大家都能心平气和客观一点，就会发现其实这世上除了黑与白之外还有更多其他的颜色。许多时候我们实在是不能把某些人用同一个标准来衡量，人本身就是复杂的动物，而政治家是人中龙凤，他们的头脑远远超于普通人，他们的思维更加的复杂，如果用同一个标准去衡量他们的话，那么也就意味着我们能把我们的思路凌驾于这些政治家之上。那么为什么不是我们成为政治家，而那些人成为一般百姓呢？说句难听话，这是用小学生的想法去衡量一个大学生的水平。所以正确的历史观是应该跳出来冷静地分析历史，这才是客观公正的，这样我们才能对诸葛亮、刘备甚至是曹操有一个比较完整的历史形象描述。公元223年4月，时年17岁的刘禅即位。5月，刘禅在诸葛亮的安排下办完了刘备的后事，并给刘备定了个谥号昭烈，所以后人也把刘备称为昭烈皇帝。之后按照刘备的既定方针，刘禅成为蜀国的第二任皇帝，也成为了三国时期第一个皇二代，同时把张武年号改为建兴，封诸葛亮为丞相、武乡侯、领益州牧，并且开府治世。这里所谓的开府，其实拿现代的话来说就是阻隔，能不能做这一点也就意味着开府这个人权力高或低。之前在刘备手下，诸葛亮是丞相领尚书事，但是没有开府，现在刘禅来了，他可以开府了，也就意味着他有了自己的一套政府班子，这就等于说权力上了一个新的台阶了。
对于这事儿，大家都是很服气的，因为刘备的遗诏上说了，所以刘禅大胆放权，这没啥问题啊。蜀汉的政权机构大体上都是继承东汉的，有不同的地方在于，东汉只有三公，没有丞相，权力在尚书台，而诸葛亮主政时期的蜀汉实行的是丞相制，有三公，有尚书台，但是没有大将军。和东汉晚期一样，蜀汉的三公是没啥实权的。与东汉又不一样的是，蜀汉的尚书台只是一个普通的秘书机构。这也就是说，东汉时期大将军的权力、尚书台的决策加上丞相的行政权、执行权，现在已经全部集中在诸葛亮一个人手里了。所以诸葛亮这个丞相的权力实际上和皇帝已经差不多了，事情几乎都由他说了算了。实际上刘禅本来就是这个想法，他宣布说政事无巨细，贤决于量。哎，刘禅呢只是和和美美的在那当他的皇帝，大事小事啊别来找我了，去问丞相大人吧，别烦我啊。这种放权那就要求臣下有绝对的忠心了。幸好事实上诸葛亮的人品是相当不错的，而且他的军事才干虽然不是非常突出，但治国的才干却是举世公认数一数二的。他比谁都想把蜀汉的事业做大做强，最后冲出益州走向全国的。作为蜀汉的总理，诸葛亮下的第一步棋就是关闭边界，休养生息。此外，除了大力发展农业，还非常重视兴修水利。比如对著名的都江堰水利工程，他专门派了1000多名士兵去常年维护。而在成都，他组织修筑了九里堤，抵御洪水。除了自己干，诸葛亮也是非常愿意听取他人的意见的。他当上蜀国实际领导人的第一天，就发布了一封致全国公务员的热情洋溢的公开信。信中他要求大家热爱祖国，热爱事业，敢于向自己提不同意见，要向他自己原先的朋友崔州平和徐庶学习，发现有不妥的地方要当场指出。信中他还特别表扬了董和一把，说董幼宰参蜀七年，事有不至，至于实反，来向启告。啥意思？就是说董和与我共事七年，只要发现我做的某些事不稳妥，就反复求证10次之多，然后向我报告。这是什么精神呢？这是毫不利己、一心为公的精神呢。大家不好好学习，努力跟上，那怎么成呢？哎，话是怎么说，说起来嘴皮子一碰相当容易，但做起来就很难喽。诸葛亮是个很勤快的人，当了第一把手，他就真的事无巨细，亲自动手了。比如有那么一次，他手下的主簿杨勇走进来，居然看到诸葛亮在亲自校对公文。我去，校对文字，这本来应该是办公室一个小秘书干的活儿，哪是你总理大人的职责嘛？杨勇看着心里就不舒服了，心疼这个丞相了，于是就对诸葛亮讲了一个故事。丞相啊，话说有那么一个农民，家里养有奴仆、婢女、鸡呀、狗啊、牛啊、马啊啥的。开始的时候呢，这个人只是安排奴仆种田、婢女做饭，让雄鸡抱小，狗咬小偷，牛拉大车，然后骑马赶路，日子过得可幸福呢。后来这个人不知道为啥脑子突然发热了，宣布以后家里所有的事儿都由自己来做。哎呦喂，你看看他又种田又烧饭啊，什么抓小偷啊、拉车呀、抱小啊，事儿都是他自己一个人干了，没几天就累得差点挂掉了。但实际上那些事儿办的还不如鸡和狗做得好呢。
难道这个人的水平真的不如鸡不如狗吗？完全不是这样啊，只是这个人忘记了自己的职责是一家之主，才把事情弄得这么尴尬呀，不但没有效率，而且还把自己给搞垮了。很明显，杨勇说的这个一家之主就是指诸葛亮了。他是提醒诸葛亮，哎呦喂，大哥，你就别啥事儿都管了，该放的就放下吧，该让别人做的就让别人去做嘛。那你比如说当年高祖手下的陈平，他不也是做这样的职位吗？他办的事儿不也是妥妥当当的吗？也没听说他啥事都管嘛。这就是要劝诸葛亮改变一下工作方式了。诸葛亮听了，当时是非常感谢的，说老杨真是贴心呢。可是感谢归感谢，做事方法却一点没改变，是到死都没有改变的。这才有了后来司马懿听说诸葛亮事无巨细，事必躬亲，感叹一句说诸葛亮命不长了。最后诸葛亮还真的就是累死在五丈原了。也许这就是诸葛亮对刘备这一个好主公好兄弟最后承诺的付出吧，事必躬亲，死而后已。做法虽然值得商榷，但是这股精神和忠心以及他的人品却是不容置疑的。后世有些人专门黑诸葛亮的，把他和野心家曹操相提并论，这显然是有失公允的。没错，权力太过集中确实让人容易误会，但是这是好事还是坏事呢？关键还是看他怎么用嘛。我们比较一下三国时期两大权臣曹操和诸葛亮是怎么当丞相的就知道了。曹操拥有权力，重要的是为谋私，为自己的儿子当皇帝铺路搭桥。诸葛亮虽然拥兵但不自重，虽然集权但没野心，虽然爱权但不谋私。更重要的是，诸葛亮虽然大权在握，却非常开明，比较民主，知道一个人的力量是有限的，所以希望大家都能对局势畅所欲言，只要不反动，说错了也没关系。这样一比较就明白了，一个是谋私，一个是为公。这也就是千百年以来曹操为什么被人骂，而诸葛亮一直被后人尊重的主要原因了。要做事业就需要有权力，有权力而不滥用，不营私，这是一种品格。古往今来，想这世间真正做到的能有几人呢？